媲美 U2S 的桌面效率工具来了，并且完全免费且开源，只需要按下快捷键就能呼出全局搜索框。不管是你自行安装的软件，还是电脑自带应用，如控制面板、碎片整理、性能监视器之类的，这里都能简单搜索打开，并且你能在所有指令这里一眼看到有哪些系统应用、系统设置，支持被功能指令一键检索，效率低的人一定要试试。另外，设置和系统这里还有很多实用功能和工具，这些都是超级实用的玩法。再到下方是已安装的插件，插件市场里有海量插件，覆盖办公媒体系统工具和开发工具之类的。说实话，我还蛮喜欢这个 AI Skills 的管理工具的，能统一管理和更新安装的 AI 技能，所有全都一目了然。软件支持 Windows 和 Mac 系统，下载后解压压缩包，找到里面的 exe 文件，双击即可运行。运行后，右下角状态栏会出现图标，右键进入设置，可以修改基础，呼出快捷键，然后强烈建议把它设置为开机自动启动。再往下会有一些常见的自定义设置，可根据自身喜好配置即可。左边再往下是快捷键的设置，这里可以设置你想快速启动的软件、应用，或者任何你想快速启动的东西。例如我这里把 Skills 插件设置成全局快捷，后期我在电脑任何地方只要一按我设置好的快捷键组合，瞬间就会弹出来，真的不要太方便。接着往下是已安装插件和插件市场，这两个刚刚已经讲过了，大家可自行发现好玩有用的插件。再往下是 AI 模型，只要添加好大模型的 API， 软件即可更加好用有灵性，当然费用也会有一点点。另外，软件支持把插件工具以 MCP 的形式提供给支持 MCP 调用的客户端使用，比如 Codex、Cloud Code 以及我上次提及到的 DeepSeek 桌面智能工作台等等。来到网页快开，这里可以把日常频繁访问的网站或者搜索引擎加入进去，这样下次打开速度直接起飞，只需在任意地方使用快捷键呼出，然后一点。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方便，全程2秒钟都不要。最后左侧还有我的数据，可以看文档数据，所有指令看所有支持检索的软插件工具等，本地启动一键添加想快速启动的内容，以及 Web 同步、调试日志、HTTP 服务等。使用一段时间后，你会发现真能大幅提高我们的效率。软件完全免费且开源，工具有用得上的兄弟，评论区吱一声就行。